在评论列表的上面，我们可以去显示一个内容评论的数量。先打开内容页面用的视图文件，找到 comments， 在它里面我们可以用一个 view 身份加上 comments 下划线下划线 meta， 在这个组件上面可以去用一个 wx if， 根据页面上的 total 这个数据的值来决定是不是要显示这个组件。里面我们可以再给它绑定一个 total， 后面再加上几个静态的文字。打开小程序的主要是文件，在这里我们可以去设置一下 comments meta 它的样式，先把文字的对齐方式设置成右对齐，然后把 color 设置成 999， 再把字号设置成 13px。 回到开发者工具再去预览一下，现在这个评论列表的上面会显示一个评论的数量，